但凡你有戴耳机，运动时会掉，戴久了耳朵又闷又疼，在外面接电话还听不清楚这些痛点。我懂你们。这时候很多人都会考虑骨传导耳机，但是气传导耳机你是不是没见过？现在耳机也是越来越卷了，不过卷点也好，咱这种使用感受吧也能进一步提升。像我将近用了3个月的塞纳 S6S 耳机，不仅造型好看，像一对迷你的头戴式耳机，它也是真好用，既有骨传导的视觉及功能，还发挥了它独特的优势。总结一下，就是做到了佩戴舒适、音色俱佳、不漏音，还有定位功能。那它是这种夹在耳边的，很轻，所以戴着一点都不疼，还能像饰品一样起到这个装饰的作用，特别酷，不会把耳道堵住，不闷了，那耳屎都少了，再也不用看见以前非常恶心的那种普通入耳式耳机懒得清理的样子。那气传导顾名思义就是通过气流把声音传播到咱们的耳朵里，不像有些骨传导，它是通过震动然后传播声音，可能戴着就会头晕恶心。那我用了这么久，是一点不适的感觉都没有。降噪这块呢也很新颖，不像是普通的入耳式耳机，在地铁或者是室外打电话还是费劲。它用的是 AI 通话降噪算法，通过算法分离人声和环境音，不管是在室内还是室外的嘈杂环境，都能让对方和自己沟通无阻。别看它是这种开放式耳机，但是定向传音技术能让旁边有人挨着坐都听不到耳机里的声音，这点是真的很牛。再就是关于耳机大家都会重点关注的音质问题 ，Space X 声景技术沉浸环绕音，不会感觉那种声音很浮很假，尤其是听歌时的那种立体环绕音，真的很像演唱会现场，体验感特别好，还兼顾了室外环境音，咱们平时在室外运动时也更安全。像我平时属于丢三落四，可能耳机不知道就放哪找不着了，现在直接用 app 定位查找功能，完全不怕丢，而且这个 app 还有很多的功能可以使用，操作起来还特别方便。所以像我现在不管是日常的工作呀，还是听歌，根本离不开它。平时出门直接当个耳饰都可以。我日常是断断续续用个1周才充1次电，续航也超给力。那大家看到这儿先别着急买，记得先去置顶评论的蓝色链接领粉丝专属福利，数量有限，抓紧领。一款好用的耳机，既能提高工作效率，又能让听歌放松的幸福感增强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